朋友们，大家好！前两天修了一台美的电磁炉，这台电磁炉的问题是炸保险，然后这个 IGBT 和整流桥也都击穿了。然后我把这些坏的元件换上去以后，然后试机，在试机的过程中，然后风扇也可以转，一切都正常。它就是出现一个问题，就是不加热，然后它也不报错误代码。我们首先要检查一下它的驱动电路。然后这个 IGBT 它的3级，我们顺着这个条线检查，经过一条跳线，然后到这边来，经过一个电阻，然后到这个贴片3极管这儿。这3个贴片3极管，它一般的都是 S8050或者是8550驱动对管。我们检查一下，这已经击穿了，这个也击穿了，这3个驱动管都坏了。我当时检查的时候也是这个样子的，这个3极管和这个3极管，它们都是 S8050，就是这个型号的。然后这边这个是 M8550，这3个当时没有，我今天刚买过来，也就从网上买的。买过来以后，在还没有安装的时候，然后我再测试一下电磁炉，谁知道在测试的时候，然后它又开始出现报警了，不讲锅，又多出了一个问题。这一个 S8050。它是连接在这个炉盘中间这个温度传感器的。我把这3个全换上去以后，还是不讲锅，不能正常加热。像这块板子，它的问题比较多。先是换2个大件，然后这3个小管也都坏了，然后还出现不讲锅。像这个故障，我已经检查了2个小时了，也没有检查出来具体问题所在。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就不再接着维修了，因为你付出的时间和收入不成正比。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就用另外一个方法，非常简单的，就是我们直接换块主板。这块板子和这个是通用的，都是美的专用的。然后这个上面还多一个滤波电容，这个使用的话更稳定啊。这块板子是我从网上32块钱包邮买来的，这些接口和原先的旧板子是一模一样的。然后这些螺丝的孔位也是一样，直接安装就行，不需要别的改动。然后把这个发热盘子线焊在原先的位置就可以了。像这种故障非常多的电磁炉，最好的解决方法就是直接换个这个板子。朋友们有什么看法，可以在评论下方留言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老王。今天店里边来了一台美的的电磁炉，他说是不能正常加热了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就是这台，然后我们给它通上电来开机看一下它的情况。开机，点一下烧水。我们听一下里边有咔嚓的声音啊，它是可以减锅，就是不能加热。我们把它拆开来检查一下。拆开以后，我们首先要从外观上来看一下有没有明显烧坏的元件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背面，也没有发现有开焊、虚焊或者是烧坏的元件啊。像美的的电磁炉出现不加热，它也没有报错误代码，只是这个分明器滴滴的响。像这种情况，我们首先要检查一下主板上这些大的色网电阻，看这2个都是820K 的。然后我们再检查一下背面，看有没有特别大的贴片电阻，如果有的话，我们也需要检查一下。这背面没有看到有。前面就这2个，然后这儿还有个，这个一般不影响，就是最主要我们需要检查一下这边2个。这些大功率的电阻坏的是比较多的，我们用网表来测量一下，看它们的阻值，看看有没有问题。一般的都是开路或者是阻值变大。我们在测量的时候要给它断开一个角，如果不断开角的话，测量它是没有这么准确。我们用弯表给它调到2兆欧，这是838，这个是没问题的，它也是在它的范围之内。然后我们再测一下这个电阻，我们还是一样，给它先断开一个引脚，然后我们再测量一下，这已经开路了，没有阻值了，看一下。
我找了一个比它精确度更高一点的820K 的电阻，我们把这个4万电阻给它换上。换上去后，我们再试一下，开机烧水，已经加热了，朋友们，感谢大家观看，下期再见。当家里的电饭锅做不熟饭，或者是做出的饭都烧糊了，像这种情况呢，一般都是锅内部这个温控器的问题。像这种情况呢，有2种处理方法，一种呢就是更换温控器，另外一种方法呢，其实有一些呢就是不用更换，只需要呢给它简单的处理一下，也还能接着再使用。经常做饭的朋友们都认识这个东西，它就在发热盘中间的位置。其实呢，它的内部呢就一个热敏电阻，它在工作的时候可以检测到锅内部的温度。就是工作的时候，当把这个锅的内胆放上去以后呢，就会把这个弹簧给它压下去。压下去以后呢，上面这个接触面就能更好的和锅底，就是锅胆底部更好的接触在一起。接触在一起呢，它就能更准确的检测出锅内胆，它的温度。如果它坏了以后呢，它就检测温度检测的没有这么准确了，就会出现做饭做出来的饭比较加生，或者是把饭就做糊了。像这种情况呢，它的处理方法呢分为2种，一种呢就是先检查一下，它这个内部的温度传感器，就是内部有个热敏电阻，检查一下它的热敏电阻，看一下它的阻值正常不正常。然后呢，还需要就是测量的时候呢，测量一下看它阻值有没有变化，就是给它一个温度的时候看它有没有变化。如果没有变化，就说明这个已经就坏掉了。大家如果没有弯表的朋友们呢，可以采用第2种方法，就是在看一下它的表面，主要表面，特别是上面这个表面，如果有特别厚的脏东西在上面，如果沾了一层，这个时候呢就需要用东西把这个表面给它清理干净。然后呢，还有锅的内胆底部和它接触的那个面也需要检查一下，看一下它有没有脏东西。如果有的情况下，也需要把它给清理干净。如果不清理干净呢，就是它们2个放上去以后呢，接触在一起，因为中间有脏东西，它有隔层。这个时候呢，电饭锅在工作的时候，这个温度传感器就不能很好的检测到锅内部它的温度，它就会检测失误。像这种情况呢，也会出现电饭锅加热不正常，就是做出的饭加生或者是烧糊这种情况。还有另外一种情况呢，就是在检查的时候呢，也要检查一下发热盘，看上面有没有脏东西。如果有的情况下，它也不能更好的加热，像这种情况呢，也需要把发热盘给清理干净。如果这2方面、3方面都清理干净了，还是出现加热不正常，像这种情况呢，就需要更换这个温控器了。其实呢，买个温控器也很便宜的，从网上自己都可以买到。更换的话也不需要用电烙铁，只需要呢用螺丝刀，把它拆下来，更换上去就可以解决问题了。其实呢，在我维修的过程中，温控器坏的还是比较少的。遇见最多的情况呢，就是上面的污垢比较多引起的这种情况，只需要呢给它简单的清理一下就可以解决问题了。给大家分享一下电水壶坏了以后所有故障的维修方法。像电水壶坏了以后呢，无非就3个情况。第一种情况呢，就是电水壶不通电；第2种情况呢，就是插上电后呢，上面的指示灯亮，它就是不加热；第3种情况呢，就是水烧开了以后呢，上面这开关它不断电，一直加热。像这3种情况呢，电水壶不通电，像这种情况是最多的。遇到电水壶不通电呢，首先呢，我们先检查一下下面这个底座，先看一下内部的这2个金属片有没有塌下去，没有弹上来。如果它没有弹上来的情况下，当我们把电水壶放上的时候，它不能更好的接触到这2个铜圈上面，它当然它就不会通电。所以呢，遇到这种情况，如果发现它们2个有塌下去的，就需要先把这个插销先给它断掉，然后呢找个东西，牙签之类的东西，把这个金属片给它往上拨一下，给它拨上来就可以解决问题。如果底座没有任何问题的情况下，其实呢大部分的问题呢就是下面这个耦合器底座有问题了。像这种情况呢，我们首先呢先把上面的这3个螺丝给它先拆掉。拆开以后呢，我们看一下这个东西呢就是耦合器底座。像电水壶不通电，大部分都是它的问题，有的一些呢需要更换，但是有一些情况呢不需要更换也能把它修好。首先呢，咱们先把上面的3个螺丝
给它先拆下来，然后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像这种情况需要怎么维修。耦合器最容易出现问题的地方呢，就是内部的这两个触点没有接触在一起，或者的是中间氧化比较严重，然后引起的就是电水壶不通电。遇到这种情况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呢，看一下这两个点根本都没有挨在一起，是吧？像这种情况，我们需要用个螺丝刀，就这样撬一下这个，让它两个接触在一起。看看现在就接触在一起了，这样呢就可以解决耦合器的问题。如果我们在维修的时候，耦合器没有问题，还是不通电呢，像这种情况呢，我们首先呢就需要检查一下上面这个开关，开关坏了以后呢，也会出现电水壶不通电。我们先把这个把手拆下来，然后呢就能看到上面的开关。把手这儿呢就一颗螺丝，有的呢电水壶上面这个地方还有2颗螺丝，有的是没有螺丝。看下这个上面还有2颗螺丝，然后呢把这盖子给它拿下来。OK， 在这个位置呢还有2个螺丝，把它再拆下来。拆开以后呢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呢就是它的开关。像开关坏了以后呢，大部分呢都是上面的这2个接线的地方烧的比较严重，然后引起的就是内部烧的就开路了。在这边呢看不到内部的触点，一般它坏了以后呢，从外观从这儿就能看出来。我们看一下这个缝隙这边，它的内部呢也是2个触点。当把这开关打开的时候呢，这2个触点就会接触在一起，从而呢就可以达到这个电水壶就是通电的一个状态。假如开关打开以后呢，这2个触点接触不在一起，就说明这个开关坏了，更换开关就行了。电水壶不通电，它的问题呢一般就会出现在这3种情况。现在呢再给大家分享一下电水壶就是通电指灯亮不加热。其实像这种情况呢，首先先检查一下这个呢就是电水壶的发热管，检查一下发热管上面这2条线有没有松动。如果它们松动了以后呢，给它们处理一下就可以解决问题。如果没有发现松动，像这种情况大部分呢都是上面这个发热管坏了。如果它坏了以后呢，电水壶就会出现就是上面的指灯亮，然后不加热。然后呢给大家再分享一下最后一种，就是电水壶烧开水后呢，它这个开关不跳一直加热。像这种情况呢，还是这个开关的问题。它这个开关坏了以后呢，它分为2种情况。第一种情况呢，就是打开开关这2条线它也不导通。第二种情况呢，就是这个开关给它关闭了以后呢，这2条线它还是导通的状态。像这种情况就说明开关里边的这2个接触点它是粘连在一起了，分不开了，所以呢它就会始终这2条线是导通的状态。所以呢遇到这种情况呢也是一样更换个开关就可以解决问题了。所有的故障就这么多，学会以后呢自己在家也可以轻松修好电水壶。
台电磁炉是不加热是吧？啊，不就是，你家你在这试一下。不加热试一下，开机。那里头搁边，都那个都弄上。啪啪响，不加热。啊，你看破碎。那么热，碎，线键盘都烧糊了。线圈盘都烧糊了。没家像一车跑，在脚有一家不滚不弄到水不热，我家我都干我都碰，都那冒，得到锅的。啊。结实。啊？那个吧，不怕结实，哈的费劲。对，不焊结实了，然后又烧开了就。这附近不行。对，不加。哎也没事。就我煮的给这不要往上弄。对呀。还有烧粉也都是大的。焊好了，装上试一下。啊，试吧。扣盖试一下。可以复印。这加热了。烧开了。我他妈包响这我不想开。对。都响我光开，我响里头有问题。家里如果有这种报废的电饭锅，千万不要当做废品给卖掉了。我们用它可以制作一个电暖器，非常的省电，而且制热效果也非常好。你如果把这种报废的电饭锅当废品卖的话，那是卖不了几块钱的。我们只需要把上面这个发热盘给它拆下来，就可以制作一个电暖器。我们看，它是一个500瓦的，用它制作电暖器呢，非常的省电，而且制热效果也非常的好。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方法，非常的简单。我们来看，首先呢，我们先把发热盘上面这2个螺丝，就是接线上面的这个2个螺丝，我们先给它拆下来。我们来看，拆下来之后，然后呢，我们需要用到一个就这样的温空气，就是电饭锅上面使用的这种温空气。买个这东西也非常便宜，也就是1块多钱一个。然后呢，我们用个螺丝把它固定在这个发热盘上面。这个温空气啊，可以起到一个保护安全的作用。如果温度过高了以后呢，它就会断电。你看，我们把它拧上去以后，然后接下来再需要另外一个就可以了，几毛钱再买一个这样的电饭锅上使用的这种温度保险。但是你如果不买这个的话，也可以从这个旧的电饭锅里面拆下来个也可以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接线的时候呢也非常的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温度保险给它接在温空气上面，这是个双重保护。
有一个温度保护，还有一个温度保险的保护，这样呢使用的时候会更加的安全。我们看，就把温度保险一头接在这个温控器上面，接好了以后，然后另外一头我们把它接在这个发热盘一个角上面，我们就这样把它给拧紧了就行了。接下来呢，到最后呢，我们只需要再接一条电源线就可以了。你看一下这个方法多简单，是不是？我们把电源线上面的一根线接在这个发热盘一个角上面，每个螺丝呢都给它拧紧。拧完以后，接下来剩下另外一条线，我们把它接在这个温控器上面。制作好以后呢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它是双重保险的。我们在用的时候可以制作个架子，或者是用2块砖给它支起来，然后呢就可以用了。我们看一下，没几分钟，立马这个温度就上来了，温度非常高。我们为了给它散热更快一点呢，其实也可以用个散热风扇给它放在旁边，这样散热越快，室内的温度就越高。这个方法呢非常好用啊！大家好，我是我爱电器维修老王，现在给大家修一台炸管烧保险的电磁炉，我们看看是什么问题。来检查一下，这是保险，先看一下保险，保险已经烧断了。保险烧断一般就是 IGBT 容易烧坏，我们量一下。IGBT 这个块也烧坏了，太脏了，这个简单的处理了一下，等修好到最后再清理一下。这儿烧糊了，这个是电容，这电容这引脚烧糊了。0.3微法的电容，这样烧糊了。我们先把保险换上 ，IGBT 也换上，然后把这焊住，然后再检查一下，看到还有问题。摩擦导热硅胶。这个整流桥也坏掉了，这整流桥，换个这个整流桥。行，全部都换好了，换了一个整流桥，换了个 IGBT， 换了个保险，然后这个0.3微发这边这个引脚都糊了，我检查过了，别的都没有问题。
装好，然后我们通电试一下，可以了，应该没问题了。我们装机试一下。这台电磁炉修好了，就换了这3个零件，一个保险，一个桥锥，一个 IGBT， 现在都正常了。谢谢大家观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老王。今天修一台这个电压力锅。这个电压力锅的故障是可以加热，一直加热，压力太高，它这个压力开关不跳了。我们换个压力开关。这个锅拆开了，这个是温控开关，这个是压力开关。它这个坏了以后，症状就是烧开水，压力达到了以后，它也不跳开了，继续加压。这个坏掉了，我们换个这个。这个压力开关换好了，换好以后我们烧点水，然后调一下这个压力。这儿有个螺丝是调压力大小的。我们把压力调到合适的位置，现在调一下。现在水已经烧上了，然后我在发热盘上面接了个小灯泡。等水开了，压力达到以后，我就调那个压力开关，让它断电。断电以后，从直观上看到这个灯，它就会灭。电压力锅就会处于保压档。开始保压倒计时。好，现在断电就可以了。调好压力以后，在这儿封点胶，点胶就可以了。不点胶的话，怕它以后有松动。好了，这台锅修好了，欢迎大家评论。我不知道老师傅们都怎么调这个压力的，欢迎大家评论。好了，再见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王，今天来到个小区修一台油烟机。他说开以后电机不转，我们去看看什么问题。今天修一台油烟机，这油烟机是电机不转，然后是这个电容鼓包了。换一个4维法的电容，换上电容，现在电机转了。然后开关，对，这个快速。可以了，这台。啊，可以啊。油烟机、电机转了。开关。好的。本期视频谢谢观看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王。然后今天又来一台电磁炉，说是不加热，我们看一下什么问题。通上电，开机。然后报错10，不加热。我们拆开检查一下。然后这个看着这个5微发电容鼓包了，这都烧糊了。
我们把它拆下来。这电上都烧坏了，是烧了是吧？嗯，烧流了，嗯，烧坏了。换一个同规格的无违法电容。最给的型号一样。对。换好，试一下。行，好了，这台电磁炉可以加热了。电磁炉修好了，问题就是换了个电容。好了，本期视频欢迎大家观看，欢迎评论加关注，再见。